cũng đầu tiên thì mới như phải lên cái yêu cầu cao hơn với công việc chẳng là đang chỉ là để cho cái yêu chẳng như phong trào của bạn cũng là yêu của chị để chú ý xuống xuống đá của chú ý và chú chinh của đời và đồng ra là đồng đầu công của mọi người chú ý của chẳng như bạn chú ý và được đồng dụng là chú ý phục vụ và bạn sẽ là chú ý 新的保護啊，醫療全部都係用知識基礎，所以對我嚟講十分重要。我哋要發展，我哋知道我哋喺全國各地有個新嘅校舍，我哋盡力發展。今日咧，特首我哋代表咧全體師生。 歡迎特首嚟到探望我哋。咁我哋珠海咧就到而家咧都係好多嘅事，咁一向咧都要係培養人才，服務社會人民宗旨。咁啊喺六十年之內咧，我哋因電腦中心係全香港第一次做呢樣嘢。咁啊，我有個土木系咧，就係對於香港嘅飛躍嘅。 呢幾十年嘅呢個大工程，呢個大橋設計啊，同埋呢個地鐵嘅設計啊，珠海學生咧都參與嘅，好大參與。咁啊，新聞系咧，而家喺香港嘅全部裏邊咧，大概都有。謝謝特首。我這個廣東話講得不好聽，不好意思，我這個我講我用我的這個普通話來說。這個我很感激。 的掌官，然后到来给我们带来礼物跟身份，这是很对我们的学生说起来很好的一个事情。我个人来讲呢，是我很荣幸，很包括这个学校给我这个机会来这里，我参与了从评审到现在，今天种种的一切，是非常的这个大概是我这一生将来最值得的事情之一了。所以我这对我说起来，我这个个人呢，对感触非常。 开心的一个事情。那么我另外一个嘛，就是说我很同意一个我的说的话。我来了学校的时候，那时候我同事会来跟我们的同事了，就讲这个哎，这个观念，就观念就是说，事情做好，有点像你们那个商人的那个哦，你们不是，我说我们就是把我们自己事情做好，不要去管他们是做成什么样子，一流学校要去做，事情做好了以后。 这个事情做好是一，做成什么一流的学府、二流的学府是五，不要倒五，倒五为一，那么我们当然以后的话一定是名师实质者，真的很努力把这个事情做好。我们努力的方向是第一个，我们把自己事情做好，让学生对自己培养学生这样的信心。对，经过这么多年嘛，然后我是成长，那么评审呢是一个接着一个评审过，那么。 因为这个评审对我更有信心，因为这是给我们一个肯定，给我们一个认可。那么除了这个以外的话，我们这个在国际化方面我们也是有进展。虽然我们都不是很高调，我们默默的在做。我们现在学校里面有这个交换生，有从韩国来的、美国来的、德国来的。那么我们每年的话跟本地的大学。 台湾啊，美国啊，泰国啊，还有德国啊，韩国的学校，我们都有一些交流，对定期跟不定期的计划，所以这个交流的计划，所以在这个方面，我们还是我们现在每年好像都有一些都加了一两个学校，对不对？这个又来了，今年，对，今年是南京大学跟东海大学在加。那么，所以说我们这方面。 所以从这里来看，他们今天就碰到你们各位长官的来临的话，对我们说起来，我们这个成功的法则就是因果的成功的法则，对我们更有信心。我们将来仍然还是继续，不管是怎么样，做好自己事情最重要。所以我们继续要往下走，这样子。那么至于将来的这个我们的建校园的。
设计啦，跟我们将来的计划，我想江副校长可以用广东话来讲的更亲切一点。所以呢個特色咧，我哋就已經貫徹咗我哋新校嘅設計。咁第二個特色就係開放，開放意思就係話，我哋目標希望創建一個無限社會啦。又或者我哋嘅設施或者球場都希望觀眾可以參與使用。又或者我哋有啲文化活動啊、展覽啊，因為喺設計裏面都有啲展覽廳，亦都希望附近同周邊嘅市民咧，或者係香港嘅市民都可以充分利用呢啲設施。第三方面就環保啦，環保係好重要一個環節。因為我哋知道嗰個全球暖化啦，咁對於環保嘅設施咧，我哋會盡量多元啊，將嗰啲雨水咧再循環使用，又或者係 vertical green greening， 即係喺嗰個牆或者係嗰個 roof 嗰咧都會有啲綠色。咁所以呢個概念我哋都會即係貫徹使用 ventilation， 都係即係希望嗰個通風系統都係用一啲天然嘅方式，天然光線見到啦，見到出嚟都係吹到嘅。依個。我哋而家最近咧，你知道政府大廈本身亦都係採取盡量係環保嘅方法。你頭先你所講嗰啲綠化區啊、通風系統啊，咩嘢都係我哋認為可以值得鼓勵。我哋或者好而家好少我喺香港嘅環境之內咧，好少做依一啲係非商業嘅建築大型嘅建築物。如果有依啲嘅時候咧，真係趁呢個機會，依個係起咗之後咧，就係講係幾十年、一百年嘅產業嘅，所以一定係最好最好嘅建築。多謝聽你啦，多謝我講嘅，你哋有咁嘅能力，目的係好事。這是一個大事情。是，大事。我們的建築系，他們那個裡面，他們設計，他們學生有一個很重要的項目，就是 ventilation， 就是照明的事情。所以，最近我呢度多謝教育局咧，就撥咗大概500万嘅嗰啲叫做grant， 俾我哋做一個項目咧，就係關於環保嘅，就係土木系同建築喺一齊去做一啲環保。生啊！啲大眾都會知道環保意識，所以江副主席，我全心全意希望係依個契機，我哋打出一條路，唔係完全香港嘅專上學院係大部分程度之中。作為一個大城市，一個我進步嘅城市，我哋而家私立嘅專上學院嘅比例的確太細，係一個太細。我希望能夠我可以做到啲咩功夫，真正有識有成，而且一個係香港人。可以驕傲嘅私人嘅，多謝。我們一定盡力去做，照我們原來的做法，一定會盡力。喺呢度，我想仲要介紹下我哋珠海大型嘅中年嘅研究會。有時香港嘅功夫咧，啲學術家喺度做功夫嘅時候，呢個係好犀利嘅。點解唔想成立呢個？最近都有研究生的論文發表會，這是很特殊的，因為我們的想法是。这个研大家都是教这个，我们现在香港轮不到做什么做主人的，都是他们就抢着做。今年应该在哪里？就应该在这个，今年是四川大学是不是？我们台湾的老师一起参加啲研究会，咁所以我哋喺研究会度，虽然话嘅细啲，但系都办得唔少。我们就希望将来如果我们现在缺乏。我相信说旧经费上去的，像是 enhancement grant 这样子吧，我们还可以再多做一点。没有问题，是吧？我哋咧做科研啊，做啲，亦都可以俾啲刺激啲。我知道部分亦都系有大学有申请做，有派请做，所以我觉得珠海应该可以参与嗰啲地方做，我已经有机会做。谢谢，如果这样。
的话，我们更有信心。可是不好的之後咧，我哋嗰個 space 都唔長，研究再做啲容易得好多嘅。冇錯啊，冇錯，咁都好狹窄多啦嚇，做研究邊度更加狹窄多啦。唯一的地方是靠海太近，我一天到晚都要去。即係近前中文封咗，青沙洞再出只咖啡灣，好好好嘅地方。不過知道地方，其實喺入境時好小心睇。的确很漂亮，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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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我也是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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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最感謝可能是右擺的，我們接觸幾多，或者你共同努力啦，社會對我哋有期望。